是呢，针对国民党在台南市议会呢正副议长选举严重跑票的事情，国民党秘书长金溥聪是逐一约谈这个人员之后，决定要祭出严厉的处分了。今天上午呢，这个考纪会主委这个阮刚猛就出面表示说，国民党呢决议把这个跑票的10位议员通通开除党籍，也就是说呢，在南市呢只剩下3位的国民党籍的议员。不过国民党对此呢表示说，虽然党员很重要，但是党纪更重要，所以他们要严厉的来处分。